Hello， 大家好，欢迎再次来到欧阳的视频频道。那么这一期呢，由于一封邮件啊，欧阳临时起意跟大家分享一些目前这个商单市场的一个理解吧，跟大家展开来聊一聊。首先来说这个邮件啊，是一位粉丝朋友上一个月给我发的这样一封邮件。那邮件的细节呢，也就不给大家看了啊，只是说大体提供了一个产品渲染的需求。是什么需求呢？我们可以看一下粉丝朋友们给我发的这张图啊，是希望将这一个产品的设计稿呢转换为 3D 渲染效果的。其实这种需求很多工厂是有的啊，就是说已经有了一个设计稿，就需要进行3D 渲染和这个成品的预览啊，最后看一看这个成品效果怎么样，是否受欢迎，对吧？然后再进行推出，再进行量产。粉丝朋友也问我到底能不能实现，现在的 AI 能做到什么技术？所以这一期呢，就拿这位粉丝朋友的一个实际的商业需求、商业用途，那我们来做一下，看看到底能呈现成什么样子。也希望这样的方法能帮助到更多有这类需求的人啊。虽然说很多人都是直接找欧阳要结果的，但是我从来不授鱼，只授肝啊，不给鱼，只给肝。所以说大家学会了以后，你做什么都可以的。OK， 那么了解了这个前提以后，我们说到这个商单呢，其实无非就是这么几个点，我把它罗列成3个点吧。那首先第一点，既然要做商单啊，我们的这个模型或者是这个授权呢，一定要是可商用的，那不能是这个没有归属权，或者是像 SD3 目前闹的这个情况一样啊，它是有协议的，那么这个无法商用，它就存在一定的争议了，对吧？第二点就是我们如何实现这个过程，把草图变成让我们可以随意制定的一个 3D 渲染的实际产品效果。那么第三点呢，欧阳也会跟大家聊一下这个商单啊，所谓的商单，因为最近群里有不少朋友或者是一些微信好友问我这个对 AI 商单是个什么看法，那在最后呢，会简单的跟大家聊一下这方面的事情吧。OK， 明白了框架以后呢，我们先说第一点啊，对于这个模型资源以及我们想要的风格应该去哪儿找。也有朋友说欧阳能不能给推荐几个模型网站，那这个我是经常会提及的，偶尔就会跟大家说一个网站，偶尔就会说一个。那么这一期呢，涉及到的一个商业用途的话，欧阳跟大家推荐的是这样一个资源网站，全称叫这个 Shaker AI， 这是一个国际资源网站，并不只局限于我们国内的资源。讲 SD3 的时候跟大家分享，这是一个国内的资源网站，对吧？这些资源网站的一个好处呢，就是它不像 CVT 都是以兴趣出发，所以说大家在 CVT 一搜的话，就是各种由兴趣爱好出发的风格，对吧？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啊。那么真正要涉及到商业用途，真正有点商业样子的话，我还是推荐这种比较正常的、比较正式的、比较官方的这种网站，它没有太多的这个兴趣爱好的内容进去，更多的是一些场景需求以及商业用途需求。我们可以在上面这边可以看到有什么插画的，有什么这个摄影的，也有这个公司形象设计的啊，这边各种各样的设计，也有这个 logo， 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很多种不同的风格，包括这个人物 IP 的定制以及游戏设计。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这是人物 IP 啊，你可以定制一些宠物啊，或者是吉祥物啊，对吧？你就不需要套什么 LoRa， 它会自动给你一些这种多视角的一些图像，对吧？那么也有游戏设计的，这些都是比较鲜明或者明确的方向啊。可以看到游戏人物设计、游戏场景设计、游戏道具设计啊。往下翻，我之前看了看，挺有趣的，还有一些技能图标啊，对，图标的这个就特别有趣哦。这边还有什么装备的啊，这都是针对于游戏设计的，我觉得这些都是特别好的商用场景啊。你可以看到这边有技能图标啊，角色技能各种各样的图标。那我们这期一个是拿产品举例，第二个呢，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其他的，比如说这个建筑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建筑类，这边呢也有很多室内设计、室外设计的各种的大模型。所以说这就是术业有专攻啊，要做什么方向的，你就用什么方向的大模型，再稍微配合一点 LoRa， 这个效果就妥妥的能出得来，针对的去来生成一些东西，而不是说一个万用模型，那是不可能存在的。那第二点呢，还看到这个 SD3 就想起来了，最近这个 SD3 不是闹出一些这个风波吗？什么协议方面太苛刻等等这样方面的事情吧。简而言之呢，就是官方把这个 SD3 的商业协议定得特别死，不仅仅是这个大模型，它以后只要是用这个模型融合的也好啊，各种各样的融合，各种各样以这个模型为基础进行训练的模型，都是属于官方的这样一个协议范畴，都是不可以商用，都是要和官方申请的，也就是要付费的啊，商业付费的。所以说最近这个 CVT 才把这个 SD3 下架了，因为它已经不属于正式的一个完全开源的这么一个范畴了。那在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还是有这样一个模型下载的，而且不仅有啊，还有很多支持的一些内容，就是发布了一些支持 SD3 的 LoRa， 比如说画不了人，对不对？那有朋友呢，就是开源社区的朋友专门在这里训练了一个可以让 SD3 来画人的 LoRa， 针对 SD3 的一些方面的加强的 LoRa， 这里我一时半会儿找不到啊，之前是看到了
好几个啊，这个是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SD3 的电影风格。那么更主要的是它有一些专属的模型，就是针对会员才能下载才能使用的。如果不是会员能不能使用呢？其实也可以，这就是一个在线生成功能啊。目前很多这个资源网站都有这样的功能啊。我个人感觉就是让我们试一试这个模型的素质怎么样。如果优秀优质的话，我们就可以下载到本地来进行更详细的这个图像生成了，对吧？那这里呢，我们来简单的试一下，就这个建筑吧，找一个建筑类的大模型啊，可以看到第一个啊，我们点击进来，这样一个大模型适合生成建筑，可以看到是 1.5 的模型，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在这边运行了啊，来使用模型来直接运行。那这样的话就会进入一个这个 Shaker AI 的线上生成啊，其实大差不差啊。欧阳之前讲过很多类似的这个在线生成功能了哈。我们可以看到右边它一样会有大模型，会选择 LoRa， 也可以添加 Image Reference， 那同时下面有一些参数可以设置。那接下来我们简单的它生成一个图像来测试一下这个模型啊。首先我们添加一个 LoRa 啊，在基础上呢我们再添加 LoRa， 它就会有一个增强效果。可以看到是这个 1.5 的建筑模型，我们直接把它加载进来，然后这边呢强度默认 0.8 OK， 然后我们给它一个 reference， 比如说这里我准备了一张建筑类的图形，我准备了2张啊，一张线稿，一张这个原始的图形。这个图形我觉得就是挺酷炫的啊，我们就把这个图形上传上来，那自然看到它有一些 ControlNet 的影子了，对吧？比如说 Layer 这线性啊，它就预处理成线性的这个图像了。那默认呢，我们也可以给它一个 reference， 应该是一个直接是参考图吧啊，这个 ControlNet 里面也有一个参考，下面有些 ControlNet 的高级设置啊，一般是不需要管的。参考的强度我们可以给到它低一点，然后这个题词呢，我给了它一个稍微有一些绿值的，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参考图它是没有绿值的啊，多一些植被啊，多一些绿化、绿意盎然的这种感觉。那现在我们直接来点下面这个生成，可以看到每一次生成需要2个积分，那我们每一天呢，免费用户是有200的积分可以使用，所以说这个测试啊，你可以随意的在线上测试一下它的模型，每天都会重置200积分，觉得哪个模型好了，我们再下下来，对吧？不需要只是看一看图就全部下下来，太占空间啊！一个模型 1.5 还得2个 G 呢，对吧？ SDXL 呢6个 G 起了。OK， 我们可以看到它只是参考了一个气氛，但是没有参考我们的给的这个形状，对吧？要想把它的形状固定住呢，我们需要给它一个线稿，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 reference 呢给它换成 layered线稿，我们来换一个线稿再来试一下。 OK， 那么现在可以看到它就是绿意盎然的了。我们原先这个是比较中规中矩的，这个结构有点像塑料的一种硬塑料的这种前卫感。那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点泛金色啊，我们可以让它微变，也可以觉得不错呢，也可以直接把它放大，点选这样一个图像，直接点击上面的 upscale， 放大2倍，这边直接设置成2倍，然后强度呢不要给太高，给到 0.5， 是要9的积分啊，我们直接把它升级。 OK， 那现在我们这一个分辨率是1472的高清分辨率，可以看到它的细节就更多了，所以说这个地方我们还需要设置一下。现在我们只是简单的来测试一下这个模型的生成效果啊。其实我觉得除了这个地面的话，其他的地方还比较干净。那么之后呢，其实我们也可以把那个线稿试一下，因为这里我找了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手稿，那这个我觉得挺有趣啊，有点像楼梯的这么一个手稿。那我们来试一试啊，把它直接转换成这个 layer。下面这个题词呢，我们改一下，这么多绿植感觉这不是人住的啊，这是阿凡达住的，我们改一下，只是简单的把绿色去掉，加一个这个 ins 分，看看它能不能识别啊。现在我们再来生成，那么现在这个结构被放在室内了啊。其实我们的原意不是让它在室内的，而是让它在室外啊。我们再加一个室外。OK， 这样我们就有了一个室外的建筑结构了。我觉得它这个建筑结构挺有意思的。我们适当的来放大一个 upscale， 这个屋内的光线好一点，放大2倍。OK， 哎呦，这个强度有点高啊，我感觉它这个放大的强度有点像 tile 啊，它这里可能是加了一个 tile， 然后这个是 tile 的强度，所以说现在这个强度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细节还是太多了。OK， 那么这就是我们这个资源网站的简单介绍和它的一个使用方法。当然了，不仅如此，上面大家还可以看到有一些常用的工具，比如说 inpainting、outpainting、remove 移除一些东西，或者是 remove 这个 background 移除背景，这都是我们常用的一些方法和工具啊。那之后呢，我们就正式进入今天的这样一个产品渲染的一个案例啊。那么对于这个产品案例呢，我们第一步就是要先找一下合适的模型。那么在这个网站还有一点要说的是，对于会员来说，它是有一些独家模型的商用版权的，所以这个是比较放心的。我们要找的就是产品设计的这么一个类型啊。那在这个页面的模型呢，我其实翻了有1天的时间啊，当中发现了一个比较专业的作者，我们来看一下，那就是这个作者了。他所发布的所有的模型基本上都是用于商用的，比如说室内室外电商、人像摄影，又或者是电影封面啊，很多都是比较专业的电商
生需求。那这里比较有趣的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封面它是有 Libu 这个 logo 的，所以说我感觉这个网站其实和 Libu 是有一些关系的啊。那有一些作者呢，其实也是 Libu 的独家作者，那我们就可以猜测一下，对吧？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 SD3 的一个艺术构图，一些 LoRa， 对吧？直接是可以用的。那对于这个作者呢，是有2款会员专用的模型，也有1款免费的模型。免费开发的模型是这个 ACG， 它主要是针对于一些2次元或者动漫的，但是这个动漫呢，其实是基于作者原先的一个写实模型底子训练过来的，所以说它的动漫呢，不是特别完整动漫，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是有 3D 的感觉的，它不是完全一个平面的动漫，可能我觉得更适合这种 3D 处理 3D 人物，所以说这是一个免费的模型，大家可以直接下载。那么对于付费的模型呢，我还看到一个比较好的，就是这个这个专业的商用啊，电商专用的。那么下面呢还有一个是这个 UNIT 啊，这也是一个会员专用模型。这个模型它是在之前的基础上进行了不同的融合吧，它是一个基础模型，就是人像也有，动物的肖像也有，角色的东西也有，包括这个产品也有。所以说它是一个综合类的基础模型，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基础的一个模型啊，兼容它所有开发的 LoRa 模型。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作者开发的是比较系统的，它有很多这个 LoRa 都是在它的基础模型上用的，兼容性都是比较好的。不管是这个动漫的免费模型，还是这个会员独家的这样一个模型，都是兼容性很好的。我试了一下还不错。那我具体查询了一下，这个作者好像现在已经是专业开发商业模型了，已经是专业户了。那这个拓展话题呢就不多说了，留给大家自己去挖掘。那么说到这以后呢，我们来到服务器。那这边呢，我已经下载了它这个免费的 ACG 的这个模型，它是基于 Playground 的 SDXL 啊，所以说这个效果我觉得还是比较理想的。那同样我也下了这个会员专属的，我们都可以来对比一下。那对于这个包的实现呢，就这个箱包产品图的实现呢，我们来说一下大概逻辑，其实挺简单的啊。只要看到欧阳这个高级课程呢，实现这个其实不难，无非就是大家可能不想摸索啊。这里欧阳直接来给大家答案，大家抄就行了哈。那么首先我们给它一个简单的题词，测试一下这个模型的效果。这个题词呢，我们基本就是这样一套啊，什么产品设计精美的礼品，然后有拉链，然后我要弄的是个背包，然后简单的背景啊，这个翻译过来是摊位啊，其实我想说的是一个展台，就是把它这个产品放在一个展台上，但是实际来说这个英文翻译过来好像没有什么用啊，对于这个模型来说就这么简单。下面给2个 embedding 的负面，然后我们先测试一下这个 ACG 的免费模型，试一下效果。那值得一说的就是这个模型啊，它这个模型已经融入了精炼了啊，就已经融入了加速步骤了，所以说可以看到这里我给的 CFG 比较低，步数呢也只需要10步啊，采样器呢无所谓啊， 2M DDIM 又或者是 OLA 都可以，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这个 CFG 再给的低一点吧，我感觉稍微有点高，给到3，我们再来看一下。OK， 大概这个效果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啊。首先画面还是比较干净的啊，然后这个产品呢也是相对简洁的吧，对于这个电商产品渲染来说，我觉得够了。那么我们再换一下这个收费的会员模型啊 ，UNIT 这么一个模型，我们再看看它的区别到底有多大。可以看到还是有一些区别啊，它更偏向于写实，更写实一点点。那它的 CFG 呢可能要再高一点吧，我感觉稍微有点低。OK，4要好一些，对吧？所以说这2个差距我觉得不是特别大，因为本身都是基于一个底膜出来的，它们对于包的识别度上，我觉得是差不多的，基本的样式该有就有啊，基本就这些，所以差距不会太大。那我们还是切回到这个默认的 ACG 的模型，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对这个产品进行一个还原。其实这里大家想到第一个是不是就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图像进行一个 CtrlNet 边线处理就可以。那首先我们直接来添加一个高级的 CtrlNet， 不一定高级啊，我们做视频一定要用高级的，但是我们做这个不需要高级啊。加载一个图像之后，我们需要想一下给它用什么预处理器啊，这个预处理是比较重要，我们想要什么它能实现什么，这个是最关键的。首先这里我们找一个艺术边线啊，预处理器线条 Layout 这个艺术边线的预处理效果我们先预览一下。对于 CtrlNet 来说，预处理的效果是至关重要的。你可以看到这个边线还是比较不错的，它把所有的这个细节这个纹理啊都识别出来了，对不对？那这里我们可以设置一下它的阈值，同时呢把它的分辨率提高一下，因为我们这张图像的分辨率不只是512，我们应该是800的1200，我记得高一点，这样的话图像的细节会更多。阈值我们稍微提高一点，看一看效果。这样的话差不多，不需要给它太细碎，要不然我们渲染图也慢啊。给12再看看。差不多了。之后呢，我们来把这个图像传给 CtrlNet， 然后这边我们直接添加一个 CtrlNet 的模型，因为这个模型是 SDXL， 所以我们要找一个 SDXL 这个 Canny 的边线模型。然后我们把这个提示词接一下，正向过来，负向过来，之后强度我们稍微降一点点， 0.8 的 0.8。然后现在呢，我们来渲染一下，打开采样器直接渲染。
OK， 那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就已经快速的把这个产品给它渲染出来了。但是我们会发现细节上可能会多少有些问题啊，比如说这个小包和大包中间是不是有一个手链，对不对？种子不对，我们再换一下，再生成一下，把这个 CFG 再降回到3。这个链子稍微出来一点，但还是不是特别的细致，对吧？抽的话呢，感觉还是抽的不是特别的精细啊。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片的这边这个链子是不是它还稍微有一点模糊啊？这就是它的强度啊。我们可以把这个 Ctrl 带的强度提起来。当然了，我们也可以换一下另外的渲染方式，比如说这里我们再找一个预处理器线条这边的模糊边缘处理器啊，模糊线条。这个模糊呢要比那个 HED 或者是 Soft Edge 那个软边缘更好一点，我觉得它稍微细一点。我们同样把这个分辨率调到768，看一看这个边缘的效果。可以看到它这个边缘不像软边缘或者 HED 那么粗，但是呢它还是有一个整体的轮廓在里面。那只是说一些细节可能不到位，对不对？那这个时候我们用这样一个图像来试一试渲染出来的效果。那么这个预处理图像可以看到它就更粗犷一些，比如说这个边缘或者是这个包的这个背带这一边是不是就缺失了很多？但是对于大包和小包中间这个链呢，它就要明确一些。这种情况我们就可以结合两边的特性，一个是强调细节，一个是强调轮廓，把这两个结合一下呢，我们来延伸出两个 Ctrl Net， 对吧？ Ctrl 加 C Ctrl Alt 加 V 带关系粘贴出来以后，我们重新串联一下两个 Ctrl Net。 对于权重呢，我们可以让第一个细节呢多一点，让第二个轮廓呢少一点。这样的话我们其实应该换一下，先出轮廓再给细节啊，这个顺序呢在逻辑上比较好理解啊。那么第一个轮廓我们可以给的低一点，给到 0.6， 让它结束也早一点到 0.6。 第二个呢我们可以让它一直持续，因为我们让它的细节和边线等等东西都要清晰，对吧？那这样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对不对？这样的效果就要明确很多，跟我们的原图的设计图啊，这边的设计图它基本上就很符合，包括这个袋子以及这个小包啊，它都比较符合。所以之后呢，我们就是来进行一些抽取和一些定义了。比如说现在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包怎么感觉都是鼓鼓的，像这个塑料材质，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在题词方面来增强一些它的材质效果。比如说这里呢，我让这个包变成皮革的，皮革质感的，行不行呢？给它一个提示词，我们看看，没有问题，皮包了。那如果我们想让它变成布包呢，帆布材质的，那么它就变成帆布的了。那当然，如果你觉得不行，这些图案都不好，我想要我制定的一个图案，或者我想要我制定的纹理，那这也简单，就涉及到我们之前的 IPA 了。如果我们想让某些地方根据制定来的话，给 IPA 来个蒙版就行嘛。同样还是我们之前这个视频制作逻辑啊，视频能玩明白，这个平面图来说呢就稀松平常了。这里呢同样我们给一个图像加载我之前这里做好的一个 RGB 的，在讲视频的时候我们也说过 RGB 3色嘛，这里我只给了2个颜色，对吧？一个绿色，一个红色，因为这个部分的内容是我想制定的。那当然其他的地方呢我们也可以给一个蓝色啊，这里我就没有再给了，所以说这个地方大家可以自行的去发挥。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这个 IPA 接进来，只不过这里我们用的 IPA 呢和之前的稍有些不一样，那但是呢只要明白了这个道理，即便你用 Plus IPA 的 Plus 模型都 OK 的，只是说这里我们在精细化处理一些呢，欧阳来调用的不是默认的这个 IPA 高级应用，而是呢在这风格合成里面我们用一个风格合成的 IPA 应用。这里因为我们是 SDXL 模型嘛，所以我们自然而然的就用这样一个方式。这个方式之前 VR 的时候欧阳也讲过，接下来我们就顺接一下，先把这个 IP Adapter 的加载器挪进来，我们使用 Plus， 然后连接一下我们这边的模型管道，同时呢传入一张我们需要的风格图像。等会儿我们再找这个图像。那再说清楚一点啊，风格图像是我们之前 VR 那个教程里面所说的，它 IPA 当中的一个 Style Transform， 那合成呢是 Composition 那样一个算法，欧阳是单独讲过啊。它这个应用节点呢是把这两个合并成一个了，这样方便我们统一的去来操控，而不需要再单独挂载2个 IPA 的应用了。所以说风格图像，然后再加合成图像，合成图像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成品图，那就这个构图啊传给它。那因为我们不想让这个包变形，所以说我们就需要把这张图传到第二个，风格图传给第一个，之后我们把蒙版再传给它。这里我们想让红色的部分应用于我们指定的材质，我们是不是就需要把蒙版给它提炼出来啊？因为这是 RGB 3色图嘛，那我们用什么？还是之前说的这个啊 ，Mask from Color， 对吧？从图像颜色到遮罩的转换，提取哪个颜色？红色，对吧？我们就只留红色来预览一下遮罩。先把采样器关掉，我们来单独的调整
整一下遮罩。那现在可以看到这个遮罩是一片黑色，没有提取出来，为什么呢？可能因为欧阳这个上色没有上的特别的正，不是特别正的255的红这个值，怎么办？我们调一下阈值就可以。这里我们给到4或者是8都可以，我们试一下啊。那4的话，这个边缘可能不是特别好啊，我们给到8。OK， 这样边缘基本上是没问题了。我们再给一点吧，给到12，越来越接近，再给一点点，给到15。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区域提取出来了，之后把遮罩传给我们的 IPA。那这边的权重呢，我们也稍微调一下吧。这个构图我们可以低一点，给到0.6。风格呢，这里我们确定的其实就是一个部位的材质，我们也可以不需要给特别高啊，给个0.6。风格拓展打开，就让它应用风格的这个加载图。那因为这里没有权重啊，我想让它进行一个缓入的效果啊，现在它做不到的话，我们把这个退出时间稍微早一点吧。0.7 的样子啊，模型再发挥一些风格补全之后，我们就给这个地方添加材质啊，就我想要这个地方是什么样，还是把这个节点留下来吧，方便我们观察。我想让这个遮罩白色的部分添加什么材质，我们这里准备了几张材质图，比如说这个有点像大理石，但我觉得也有点像这种皮子啊，稍微有一些这种迷彩的感觉啊。然后这个梯次我们稍微改一下，把刚才加的这个布料的这个梯次给它去掉啊，让它根据我们这边 IPA 进行分配。我们打开这边来进行渲染。OK， 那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就正常的在我们所画的这个遮罩的部分上了这个材质了，这就是很简单用 IPA 进行材质的制定了。那如果我不想要这个材质呢，或者是这个材质觉得有点重了，我就可以把它的权重降低一点，对吧？风格给到 0.3， 让它稍微轻一点，然后再混合一些我们模型的内容啊，模型的想象力，我们再来看一看。那这样的话，它的颜色就更自然一点点，迷彩的这种感觉就稍微淡一点。这就有很多各种各样的不同的参考了。那如果我想把它换成布的呢，就很明确的在这边我给它一个布的纹理，帆布的纹理，有点像牛仔裤的帆布，对吧？然后这边给到它 0.6， 权重拉起来一点点。OK， 那么这样就是一种我们老话称劳动部的一种休闲风，对吧？我们再给一个不一样的鳄鱼皮土豪的包，对吧？我们再生成。那可以看到这边它就不是特别像了，可能这个模型调用这方面的样式能力不是特别强。那我们稍微修正一下，把它的梯次这边我们再加一个鳄鱼皮，然后再把这边的权重我们再提高点，提高到 0.8， 或者是降低啊。我们来挨个测试一下。就很多时候我们参数是需要进行不同阈值的一个测试，要不就让它特别高，要不就让它特别低啊。这样的话两边一测你就知道是哪边的问题了。OK， 那这样的一个效果我觉得还不错，只是说这个鳄鱼皮的这个有点大，是吧？就它没有那种尖尖的感觉，就应该鳄鱼皮是比较有那种尖尖的感觉。而且我们加了鳄鱼皮，可以看到这个带子它也有这种效果了，所以说最好是不要加这边。那这边我们给的低一点的，比方说给到 0.3， 我们再看一下。这样的话我觉得稍微柔和一点点，绝对土豪包啊！而且你看这个金属的这个拉链都是金色的，哇，太土豪了，太土豪了。OK， 那么这就是对于一个产品的草图，我们给到它一个 3D 渲染效果，其实非常方便的。只要看过欧阳之前 IPA 的一系列教程，实现这个我觉得真的是太轻而易举了。你想实现哪方面的定制，而且可以看到我这边是提取了绿色的带子的，我们也可以再给个 IPA 把带子给它制定一个材质。当然现在我们是不需要那么精细化的制定嘛，如果真是有这种商业需求的话，你是可以更详细的制定这种东西的。OK， 那么这就是对于实际操作来说，我们如何通过一张草图来详细的制定材质，不让它走样，不让它走形，进行一个草图的产品渲染，实物的渲染，这是方法论。那之后呢，我们说到心法论啊，就是说想起来之前有一个小朋友跟欧阳说，你们的商单都是接的什么商单，或者你们在做什么 AI 商单啊？其实这个东西啊，还是和欧阳之前说的一样的。目前所有的 AI 技术啊，都是要结合传统行业的。你脱离了传统行业啊，其实不存在所谓的商单。AI 商单其实是个伪命题，因为目前所谓的商单就是满足传统行业的需求，不是吗？脱离了传统行业的需求，你又谈什么商单呢？所以说这个基础就是建立在传统行业之上。比如说有些人是做这个写真集的商单，而且通过商单它有很多利润，这能说明什么呢？它只能说明一点，就是说这个朋友呢，他原先就是做影楼的，原先就是开影棚的，又或者原先就是摄影师，他对于这个行业有很多了解，沉淀下来以后呢，他也有很多的客户，所以他才有商单。原先是传统技术完成的这个商单，而现在呢，我用 AI 技术来完成，所以说现在人家只需要学一下 AI 的相关技术，就把这些需求全解决了啊，他就把这个商单的量就全吃了嘛，对吧？就这个道理。就像欧阳是做视频的，那未来如果欧
欧阳研究出来如何用 AI 技术精准的渲染视频的特效，精准的制作视频特效，精准的定位这个特效字体，那我不就把这块吃了吗？对不对？因为我原先所有的客户啊，以及所有的这个业务啊，都是这个传统业务往来，所以说脱离了传统行业，不存在 AI 商单啊，它都是结合传统行业的。你又好比说什么园林设计啊、室外设计、室内这个装潢设计，这不都是传统行业吗？又或者看到这个了我就想起来，又或者你是做 UI 的，对吧？所以你可以想一想，如果在你没有任何传统行业的积累之下，你就单纯的就是我啥也不会，我就现在是钻研 AI 学 AI， 那你能接到商单或者是你能完成商单的这个能力啊，它是很低的。一来呢，你没有相关的行业积累，你不知道这个行业的规范和规则；二来呢，你也没有多年积累的这个人脉渠道，那只能说是在网上发一些内容，在网上吸引一些流量啊，来做一些这个商业渠道，但这种它不长久。真正的商业合作是长期往来的啊，是有一个长期需求在那里，我们才会称之为是大客户的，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传统行业啊和 AI 之间的关系。所以这一期呢，我们聊起来商单了，那欧阳也跟大家着重的来强调一个这一点。虽然我们现在在学 AI， 但是也不要脱离了传统行业。传统行业是基石，没有这个基础，你未来做这些还想从这个方面进行变现赚钱，那我觉得都是短暂的小聪明，都是一时的，都没有基础，因为它脱离了社会规律了。所以现在大家看一下所谓的 AI 变现，那很多人没有行业积累能挣到钱的，无非就2个字儿：忽悠，制造压力，然后卖课，对不对？那这样呢，他才能挣到钱。你说没有一个正经传统行业，它能达到一个持续的盈利吗？不多说大吧，我们每个月能不能挣到这个应有的报酬，或者能不能挣到这个月薪的这个水平呢？一般人是做不到的啊。这就是欧阳这一期想强调的这个心法部分啊。所谓的 AI 商单是哪来的？我们应该怎么正确的看待这个事情吧？那当然了，还有特殊的啊，就是说另辟蹊径的有没有？也有啊，就是说我们专门用 AI 去做一些内容，生产一些内容，发自媒体、发抖音，得到了很多人的喜爱，获得了很多粉丝，获得了很多流量。那这个是也有的，这另辟蹊径啊，这是要我们去更多的尝试和更多的创作。这其实也是传统行业。什么传统行业呢？新媒体行业。就我们要会运营，我们要会创作内容，追热点，博得流量，这是不是就是传统行业的新媒体？所以虽然是新媒体，它在 AI 面前它也是传统行业呀，它也是要有创意，同时呢具备这个频道运营的能力的，对吧？这就是例外。那么第二个例外呢，就是专业研究模型的也可以。就是说我什么都不学，我就学这个人工智能，我就专攻这一科，行不行？也行，但是很难，你一定要有这个程序编程基础了。就好比我关注的这个作者，你看他训练的这些模型啊，都是符合行业标准和行业要求的。就是现在这个新模型可以看到它下面有很长的一段说明啊，它的这些模型我大概都研究了一遍，这些主模型都是他训练的，那么他就走上了定制训练的这一条路了。当然这条路它就很专业了，那要专业性，你要有时间收集素材，你要有时间训练，你要有算力，你要想训练的像点样子的话，你的素材量至少是上 K 的，几十 K。说直白点就是几万张、几十万张的一个素材量才能把它校正过来。那训练的话呢，累计起来一个模型大概都要几百个小时的。你要让它微调，它和 LoRa 不一样 ，LoRa 是一个筛选，那真正大模型训练是一个微调，是一点一点往过掰的，一点一点参数往过掰，所以说它训练的时间很长。你要想有一点样子，起码也得100-200个小时起步吧。啊，这个训练过模型的大家都知道啊，尤其是这个 SDXL， 它还不是 1.5 的啊，真正要在 C 站上能出名的。像最近比较火的这个小马是吧？大家玩多都知道啊。那这种训练呢，至少得上1000个小时的。它训练的量是一个是量大，第二个呢，它是调校的时间很长。所以说这就是专精一门了啊，它就专精这个训练了。可是这个东西呢，它的门槛是很高的。你要对机器学习方面有很深入的了解不说，你还得有很多的时间去收集优质素材，去一轮一轮的迭代你的模型。迭代一次100个小时，咱就说1个星期吧，挂那个服务器一训练5天1个星期的，很正常。还有人说欧阳要不要分享一下模型训练？要，肯定是要，但是不是现在啊。现在我们只是应用层面，先学会如何在外部把我们想要的东西从模型里面调用出来。我们调用的手法有很多，方法也有很多，但是训练模型就是一个创造的过程，它不是简单的调用和应用了。OK， 这越说越多啊。那基本上呢就是这么个逻辑，这么个概念，希望大家能明白这个目前做 AI 的一些人，你看到他们能接商单啊，这个具体的源头或者是具体的根源在哪儿啊，对吧？当你知道了以后呢，你就不会觉得奇怪了。为什么别人能接到商单，我这个接不到，或者是我接到的商单为什么
这么少，或者稀稀拉拉的，或者是完成不好呢？因为我们这个传统行业就没有打好基础啊。好的，那我们这一期所有的内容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一切的原因呢，都是因为粉丝朋友的一封邮件。如果未来大家还有这方面的一些商业实际需求呢，可以把这些东西通过邮箱的方式发给欧阳。我觉得一些有借鉴价值的，或者是有意义跟大家分享，把它这个案例做成一个教学视频的呢，我就会放在频道里跟大家分享这个商业案例是怎么完成的，我的思路是什么。当然不一定我是完全对的啊，只是说给大家一种参考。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传统行业所从事的传统行业都不同，所以说不了解相关行业的具体标准，只有说你明确的表达了你的需求和诉求，我们才能通过这个需求和诉求想办法完成最终的一个展示作品。所以欧阳还是挺希望接触到不同行业的这个商业需求的案例。如果大家在工作当中或者是在应聘谋职当中遇到了实际的这个需求了，可以把你的一些需求细致的通过邮件发给欧阳。那么好的，这就是这一期欧阳要跟大家分享所谓这个 AI 商单的欧阳个人的一些看法哈。如果对大家有所启发和帮助的话，就千万不要忘了点击系列按键来支持欧阳一下了。那么最后对了，我也会把这个 Shaker 的这个网站Shaker AI 发在视频简介下方或者评论区大家有需要商业用途，真正是正经用途工作用的时候呢，真可以到这个网上找一找能找到不少优质的模型。那么如果你对未来 AI 领域的发展感兴趣的朋友，也千万不要忘了关注欧阳的频道。未来呢，我们一起学习，一起探讨，一起期待 AI 的迅猛发展吧。好了，那我们这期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